这些词就基本上是网络时代才刚刚兴起，因此它是没有固定定义，就是说是像汉布提所说呀，我说它是什么意思，它是什么意思。因此围绕这些词语的辩论，严格来说都没有什么意义，因为它真正能够起到作用是打击你可能对手，施加情绪上的打击和煽动观众情绪。它所指的内容，在每一个使用者的嘴上都会不一样。带入党是为谁带入呢？这对于不同的使用者来说是有不同的意义的，有些是作为贬义，有时候是褒义的，而且两者经常是穿插交替或者是逆向运用的。比如说，中国共产党难道按照历史讲的话，那就是为苏联带入的带入党？但是这种事情是一种耻辱吗？未必。按照列宁的对失败主义的经典定义，真正的革命者应该是带入党。拥护爱国主义才是可耻的维护帝国主义继承利益、维护沙皇和资产阶级统治。所以，真正的革命者就应该是带入党。他认为带入党应该是一个荣誉的和正面的词汇。就会在网络时代的中国，拥护共产党政府的吴某，会运用爱国主义、爱大中华主义来为自己辩护，而把所有倾向于哪怕是温和改良的，都说成是为西方势力带入党，使他们失去信用。但是也有人反过来加以运用，把带入党当做一个荣誉称号，反过来说是不为美军带入的人，反倒是非常可耻的。这个说明什么问题？就是说明，相对于比如说沙皇俄国时代，那些时候至少在东正教社会内，沙皇和基督教东正教的正统还有一定说服力的情况，相比的话，今天的中文世界，至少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境内的中文世界，是处在根本没有一个稳定价值观的状态。任何人都可以自己轻而易举地制定出我认为是荣耀或者是我认为是可耻的东西，然后再把这个价值观普及到自己小团体内部，但是也从来不能够指望这样价值观不为别人翻转。看似非常强的中国共产党，比如说像胡锦涛，提倡的八荣八耻，经常是被当作笑话来对待，或者是轻而易举的被反转过来。在大家都不能够直接使用强力的网络这个中间地带，没有一个能够站得住脚的，像西方那种根深蒂固的基督教传统那样形成那种稳定的善恶观。所有的东西都建立在牛叉之上，可以被除了法语泡沫以外一无所有的舆论领袖轻而易举的翻转。因此，实际上是谁都不可能说服谁，谁都不可能指望谁的。